哎呀，没20万呀，谁也别想娶你。帅的，哎呦，来了来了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行，走走走，快，来走走走，哎，哎，俊灿，俊灿，你娘吧，我来接你来了，哎。说话了吗？没有，来老头说崔灿他爸说话一半不让话了，怎么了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不是，你开一下门，哎，崔灿，崔灿你在里边吗？志文我在呢，崔灿。黄继轩，你怎么才来呀？不是，想接人是吗？钱拿来了吗？20万，少一分，谁都别想接崔灿出这门。不是这，不，谁呀？这是不崔灿他爸吗？这不说要20万？不是，我说那个老崔，不是叔叔，爸。爸，那你把门开开开，咱们说话好不好？啊！谢谢，恭喜你！哎，你开门，你开不开？想接崔灿走啊？把钱拿来。不是爸，你把门开开。这怎么话说的？喜酒都摆上了，等着新娘呢。等着吧。不是这怎么弄你说这样？恭喜恭喜啊！谢谢啊，红包就免了，可以啊，拿去，再见。王大爷，爸，你过来跟你说点事儿。嗯，不好了，出事了。不会说话，人志文大喜，你说什么不好了？崔灿那个爸来了。啊？他还真有个爸？那来就来了呗，赶快把他接来呀。接什么呀？刚才志文来电话了，人家是来要钱的。啊？非得要20万彩礼，现在不给钱不放人，得把崔灿关起来了。哪来的规矩这是？谁知道是哪儿规矩？你是个老混蛋！你上次吧请他他不来，这次你说咱们这他整这种事儿，你肯定成心呗。啊，别乱别乱，这样你招呼一下啊，走，我跟你去看看去。啊？啊啥？我跟你去看看去。你是老大，你怎么不压事呢？你啊，你是新郎官，里边是你老丈爷，有话好好说。我来，拼了我跟我，听见？我来，老崔呀、啊，我是牛志文他爸，你把门开开，有话跟我说。爸，老牛是吗？是我。拿钱来了吗？张口就提钱，多俗气啊！把门开开，咱俩见面谈钱。没拿钱啊？谁也别想开这门！你行了，爸，你看，来，不开门，怕我呀？我混了几十年了，我怕谁啊？大嫂，啊，咱爸跟我大哥干嘛去了？你们还这还都等着开席呢？开什么席啊？这新娘子来不来都不知道呢。先进去看看。嗯，三燕，哎，新娘子呢？怎么见新娘子呀？那个，马上到了，堵车啊！马上了，你进屋待会儿，屋里凉快啊！好好，快进屋。哎，隔着门，你看不见我，我看不见你，影响咱们俩交流感情啊！我上窗户那去，咱俩说话，好吧？亲家，哎呀，怎么说呢？这都成奇闻了。咱们两个亲家初次见面，竟然隔着窗户说话，多见人笑话。把窗户推开，好不好？我傻呀？开了窗户，你们能不进来抢人吗？嗨，
我说不抢人就不抢人，我保证行不行？把窗户开开。老崔呀、啊，不是我说你，其实你就不够意思。上次我们全家请你吃饭，等了你那么半天，你也没来呀。想拿一顿饭打发我？想得美啊！不拿钱来，别想娶媳妇儿。你混蛋！怎么说话呢？老崔呀、啊，有一个事你可能还不知道呢，崔灿已经怀孕了，再这样拖下去叫人笑话咱们。都有孩子了，好啊，20万只是买一送一啊，我还要少了，亏大了我。你要再不开，我告诉你报警了我。报警好啊，找警察来了，看这婚还怎么结。费什么我跟咱别让你这别拦着我来。咱们是来迎新娘啊，还是来抢人来了？这么不懂事儿呢？ 你即便把人抢回去了，你们将来那日子怎么过呀？不是，班长，你说也不行，抢也不行，那怎么办呀？想招呗。老崔呀、啊，听说你赌有两下子，还是行家里手，懂得点皮毛，上过澳门、拉斯维加斯。哎，你看看，你还见过大世面呢。这么着，你把门打开，我一个人进去跟你赌一把。你要是赢了，我听你的；我要是赢了，你听我的。你敢不敢？好啊，你敢跟我赌？好啊。你哪会赌啊？什么叫会赌不会赌？没见过哪个会赌的赌徒靠赌博发了财，他要真会赌，就不会成为穷光蛋。不，那输了怎么办吧？输了再说输的。我就不信两个年轻人真心相爱就走不到一起去。老天爷都应该成全你们，我今儿就跟他赌一把，撞把大运。会开完了没有？开完会了，散会，你开门吧。是个大喜的日子，别上火，有爸在啊。叫什么叫？这输赢还两说着。崔灿是个好姑娘，这个儿媳妇我娶定了。你说赌什么吧？你说吧。麻将、骰子、牌九随你。现在上哪弄那些玩意儿去？咱就玩老百姓都玩的扑克牌，会不会？扑克牌，那咱们就玩21点。21点怎么个玩法？21点你都不会，你还跟我赌呢？我告诉你，这10勾嘎子开不算分，是0分。这 A 呢是1分，也可以是11分。要不是那边等着结婚典礼，22点我也敢跟你玩。咱们就玩一翻一瞪眼比大小，胜负在天，敢不敢？好，3局2胜，平局不算。行。下取钱去吧，你看我这张。呵，嘿咻，不会了。
嘿。去能行吗？你这，我跟您商量点事儿。什么事儿在酒桌上不能说呢？你这事儿只能跟您说。好好好，你说你说你说。嗯，青姐，这20万啊，我是挣不到的。您能不能先借我5万？等我以后赢了还你。青姐，你要是借给我5万，今天我情愿喝。对不起，不晚不晚。青姐，我就是王春花，我是个演员。有点名气的，好好好好好好。哎呀，照张相吧，这儿来，哎不行，我来吧，哎对对对，好来我来，哎你把这儿拿出来，哎就从这儿，哎跟这儿就一按就行了，来来来，来来大家拉近一点，记得来好，双手保持，来1、2、3，哎好嘞，哎再来一张，再来再上再来，耶，好嘞，行行行，太好了，好了好了，村长。妈得走，我们结婚您就是吗？别走了，干嘛就走啊？就是吃完饭再走啊。是吃不了饭，我那剧组等着呢，我得赶紧回横店。能那么忙吗？是我们的一个剧组啊，70-80口子，我要是不去啊，那导演都拍不成。真的，别呀妈，我今天结婚，妈妈就是过来看你一眼，真的是。行了，快去快去。我的照相机呢？孩子结婚一回，你说，哎，啊，你怎么跟这儿呢？别躲，你光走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是参加婚礼的，你跟我走，照相机，快，你跟我走，我跟你说，婚礼，咱们不要换了，你就别啊，亲家公，啊，女儿交给你们牛家了啊。哎，对不起啊。我也没想到我爸我妈能搞成这样，你会不会觉得他们特别？没事没事，你妈是也可能真有事儿，他们以后日子不是还长着呢吗？再说我觉得你妈挺可爱的，真的。大喜是什么？是不是啊？好不好？志文，那什么，你们俩快点，大伙儿都等着呢啊！哎，行行，走吧。孙大，那你爸你妈都走了。好，来走。来来来，行，轻松。来，你们俩给拖着。贾大夫，哟，老牛，哎呀，活动活动啊，活动活动，我看你心情挺好，还行还行。孩子们呢，挺好的。志文旅行结婚去了，过两天就回来了。啊，好好，儿子呀，只有得等结了婚，才算是真正的长大成人了，才能真正理解你。好，您活动吧，活动活动，我再耍一会儿鞭子啊。好好，哎好。哎，爸，走了，回来了。崔灿晒黑了，黑了哈，这海边那风一吹就黑了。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嫂子，什么时候回来？啥时候待这么久？这儿回来了，嫂子，这都是给你的珍珠的首饰，包包的。啊，谢谢啊，大向东啊，把那海螺给向东。这都是你叔特意给你挑的。看那海螺，事儿了，事儿了。哎哥，哎野哥，这个在家摆着也挺好看的，一个大贝壳，是不是？别扎床，小心点，那厉害那个。这去海南了哈啊，咋不去马尔代夫呢？人家白领儿哈都去马尔代夫，说那可好了。那多贵呀！说海南的是国内也便宜。不是你这也不比他便宜到哪儿去。嗨，我们也没花什么钱，也就是晒晒太阳。啊，对了对了，哎对哎对，这个这些这给爸的，这是对。爸对，你看
这个是我跟志文特地给您选的。你看，还给我买点东西干什么？真是，哎呦，这玩意儿有意思，好玩，贝壳粘的这是哈，好喜欢。不，崔灿，你怎么能给爸送这种东西啊？怎么了？嫂子那上面都是贝壳。粘的特别好，可精致了，上面还有个小海螺呢。啊，那表是真的，能走。就是啊，这不很好吗？你看，这也太不吉利了呀！你这不是给爸送钟吗？瞎胡扯，小人不大，满脑子迷信。他就是贝壳上有一表。那个，爸，哎呦，爸，我可没有那个意思啊。爸，您要是不喜欢，我们就拿回去。喜欢，喜欢。再说这也不是钟，这就是个小闹表。我不信那些。别听三爷瞎胡扯。谁瞎胡扯了呀，爸？你好玩。你这要放在我们家，这我妈还不得把我给打出去啊？别听他的啊，崔灿。啊。别听他的。哎，对了，爸，我们还那个拍照片了呢，是吗？拍照片，拿我看看。那是海水特别蓝，是看下面小鱼游。偏心眼儿。又怎么了？我嫁个男人真没用啊，在单位没用吧，在家也没用。哎呀，我又怎么了我啊？哎，虽然不是什么一表人才。但是我有宽广的胸怀。胸怀能买房子啊？你就是缺心眼儿。你说，刚才崔灿明明是给爸送钟呢，爸还听他的，一点硬是话都不给。就是偏心他年轻漂亮吗？你瞎说什么呀？你找茬啊？要不然你去跟志文说，让爸搬到他那儿住去吧。人家刚结婚，这合适吗？怎么不合适啊？哎，要不这样，让爸把这房子改成咱们的名儿。要不写着爸的名，我这心里不踏实啊。行了，你别扯这个了，行不行？让别闹我。上次咱们俩就是在这儿见面的，一晃成一家人了。这个项链上次你没收，现在我可以把它交给你了，也把志文交给你了。谢谢啊，爸。东西不贵重，也就是当老人的一点心意，希望你跟志文好好过日子。志文这孩子鬼点子多，也容易办错事，你得多管着他点，把他管成妻管严我才高兴。你跟志文早点生个孩子，这就是当老人的最大希望了。嗯，爸，有件事儿我一直都想跟您说，就是怕您生气。不会的，您说吧。其实我压根儿就没怀孕。我早就知道，早就知道。过去的事儿不提了啊，不提了。您都知道了。你爸都活60多岁了，是真是假还看不出来吗？而且我还知道，这一定是志文的鬼主意，你是被他拉着演那场双簧的。我上公园溜溜啊。你溜溜就溜溜，拿鞭子干嘛呀？没收了。我拿鞭子怎么了？我玩啊。你倒是玩痛快了，你再惹点啥事儿回来。我能惹什么事儿啊？你忘了前两天你也是到公园玩，拿鞭子都打着人小孩上医院了。那是没两天的事儿啊。没收了。
向东啊，走，爷爷，跟爷爷玩一会儿去。来来来，哎，走。哎，爸，他不去玩了，他得写作业。今天是星期天，我作业都写完了。你还得背英语学奥数呢，你忘了？回来背不行啊。你叫他玩一会儿吧，让孩子总这么学，不把他累坏了吗？爸，你看这我管孩子，您就别再管了。不许去就不许去啊，进屋。我跟你说话呢，进屋啊。哎呀，回来了。哎，出去啊，你说。姐，回来了。嗯，我回来看看妈。啊，这是啊，我女朋友，我姐。老听四儿提你，是吗？嗯，姐姐好啊。好。妈，三燕儿回来了。嗯，哎呀，你看你来吧，老带这么多东西，你看我一个人也用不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这都是我们学校发的，这个是志华单位发的。哎，妈，不是那女孩谁呀？那四儿又有心找女朋友了啊？这刚离没俩月，这忒快点了吧？哎呀，不但是新找的，他们还要马上就办事儿呢。啊？这也太胡闹了吧！这是说接就接，说离就离的，这找保姆也没这么勤呢。哎呀，你小声点，别让他们听见。听就听见呗，我又不怕他们。来，姐妈，你今儿多做俩菜啊！我姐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今儿就跟着吃了啊！你就不能做，非得让咱妈受累？我这不是想跟你商量点事儿吗？那个，我准备要结婚了啊！接就接呗，这人都带来了，还跟我商量？我说不同意，你能不接吗？啊？不是，我那意思是结婚我就回来住了。这个妈也岁数大了，不得有人照顾吗？是不是妈啊？三燕儿，我早就应该跟你说了，那西房你有功夫就给他腾出来，你弟弟他们结婚办事儿使。哎，对，你那房子也不住，给我住得了。我怎么不住啊？那房子是我回来照顾妈的。我跟你说哈，三儿，你要接接你的，你爱跟谁接跟谁接。那房子你别打他主意，那是我的。不是跟你商量，你急什么呀？这，姐，咱们是第一次见面，本来啊应该客客气气的，可是你刚才说的那些话也太让人窝心了吧。我和四儿结婚也没指望着家里怎么着，可是连间没人住的房子你都不给，这当姐的也太不够意思了吧。我怎么不够意思了？那房子是我照顾妈用的。再说了，我们结婚那会儿那条件……姐，就别提当初了，这都什么年头了。再说了，现在你不是住上楼房了吗？还大两居呢，这住楼房的还跟我们这住平房的争地儿，你不亏心呐？哼，还亲姐弟呢。我再跟你说一遍啊，那房子是我回来照顾妈用的。上次妈病了，你们谁来照顾了？啊？哎呀，行了吧，就别说什么照顾妈的事儿了。您一个月回来几趟啊？啊？不就是耍心眼占房子欺负自己的弟弟吗？有什么话就直说呗，耍什么假账？没过门呢啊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没过门怎么了？床都上了，我就是你们家人，四儿。这都是一家人，别吵别吵啊！这一家人吵什么呀？你拉我干什么呀？你怕你姐，我又不怕。欺负你家弟弟，还好意思？妈。这四儿找了一个什么浑主啊！啊妈，燕儿回来了。
哎，你把我这第一社给我放哪儿？我老看见二了。因为你二你。干什么呀？我这是没法活了，我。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谁欺负咱们了？怎么了？你赶紧跟我说，我现在到家把弯头给他拆了。我妈。啊，那就算了。咱妈怎么了？咱妈病了啊？我妈非得要把那小平房给我弟，你说我以后回娘家连个地儿都没了，真是把根据地都给占了。你说你妈怎么这样啊？老糊涂了。你妈才老糊涂呢。我弟找一媳妇儿就厉害，就跟那母夜叉一样的。是吗？比你还厉害啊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那小四可中奖了这。怎么了呀？这我妈怕人家折腾，你说这难为的不是我呀？咱现在什么都没了，一间房都没了，以后你说真是有个什么好歹的，这连窝都没有，这怎么办呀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什么怎么办呢？你那个小屋，你上放了个床，连柜子都放不下，算了算了。我就要那小破屋，怎么了？我就要那个房子。好，也不跟他争了啊，好不？那什么，我过两天我跟爸说，把这房改咱名不就完了吗？要什么他们那房子？还争什么呀？你说什么？啊？我说什么了？你说把那个房本改成咱俩名，把这房子。啊！我就随口这么一说嘛，我不是你大老爷们儿，你不能随口一说呀！你跟爸说，把这房子改成咱俩名啊！哎呀，不是，我就是哄你，我就随口。什么叫哄我？你大老爷们儿说话怎么不算数啊？要改就改咱俩名，你去跟爸说。你跟爸说不说？我哪敢跟爸说呀？你跟爸说啊！我说你去跟他说嘛。我怎么说呀？我一当媳妇儿的，这得儿子说才行呢。你快跟爸说去。不是你，不是我，真不敢跟爸说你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你有一个人敢跟爸说，爸听了还不会生气。谁呀？向东啊，妈对你好吧？好。爸对你好不好？也好啊。那妈现在有个事儿想求你。帮妈个忙呗，没问题，你说吧。真的假的？假的。我揍你！真的。哎，把那条给向东。快点，你傻了？你就知道吃，一嘴油。向东，你把这个念一念啊，然后记下来。这什么呀？念一下。爷爷，为什么你不能把房子的名字改成我爸爸了？背下来没？背下来了。给妈背一遍，来，预备开始。爷爷，为什么你不能把房子的名字改成我爸爸的？哎呦，真聪明哈、啊，随我啊。哎，那个明儿陪爷爷出去玩的时候。你就把这个背给爷爷听，看爷爷怎么说，好不好？你可千万别忘了啊！你忘了，我就不让你吃。不能忘啊！行。爸，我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呀？你这件事问你妈。妈。问你爸。赶紧吃吧，快点。爷爷，咱再走一圈再回去吧。再走一圈干啥？天这么热，成心遛爷爷。走吧，爷爷，我不想那么早回家。走吧，走啊，走啊，爷爷。我发现你今日特别不愿意回家，准是有事儿。是不是考试没考好，怕你妈说呀？那是什么事儿啊？跟爷爷说。那我跟你说，你可别生气。爷爷不生气，说吧，什么事儿跟爷爷说。我爸妈让我问你，为什么不把房名改成我爸爸的？
了吧？你们让向东问我什么了？啊？你们让向东问我什么呀？没有。啊，住着房子心里还不踏实，还要把房本改成你的名儿。我告诉你们，老猫房上睡，一辈传一辈。你们这么做也不怕把向东带坏了？我还没死呢，你们就死了这条心吧。爸，爸，爸，不是那意思，爸，你别生气，爸，爸。三样，都怨你，改什么呀？改什么房子？改什么名啊？你看把爸气的。他生气，我还生气呢。反正已经把爸给得罪了，要不你跟志文说一声，让爸住他那儿去吧。瞎说什么呀？上什么志文呢？爸带着哪儿去？凭什么牛志文把便宜全占了？咱们受苦受累还挨骂呀？你去不去？哎呀，不去。你去不去？不去。你要不去，我从今天开始我就不给你做饭，我饿死你。哎，你看怎么样？红酒、蜡烛，浪漫吗？来，我答应你的事儿绝对全都做到。我告诉你，来，还有。哎，这个你看见了吗？是，我这看半天了，你怎么戴这么土一项链啊？去。你别胡说啊，这可是你爸送的啊。我爸就找你去了，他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，就嘱咐咱们得好好过日子。有件事你肯定没想到。什么呀？其实你爸早就知道我根本没怀孕。不这样子肯定生气了吧？生气还能送我这个吗？哎，我觉得你爸真挺理解人的，虽然他嘴上不多说，但是心里特别惦记咱们。嗯，所以我想，行的话把你爸接过来住一段时间。我爸在我哥那儿不住挺好的吗？接过来干嘛呀？那咱这不是新房吗？谁不愿意住新房啊？那也不一定，我爸住那房子住习惯了，你过来到这儿他不一定习惯。我再说了，我们是新婚。三样，我回来了。嗯，没做饭呢，赶紧做饭呢，这急起来了似的。你说不长记性，我不是跟你说了我不做饭吗？这开什么玩笑？我没开玩笑。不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说来什么就来什么啊？赶紧做饭。哎呀，你别碰我！我说不做了就不做。这样啊？我。妈，我饿了。向东半天就吵着饿了，赶快吃饭吧。爸，那什么，饭还没做呢。怎么不做饭呢？那个三样吧，有点不太舒服。爸，你坐。怎么着？房本不改成你们的名就开始罢工了，不做饭了就。爸，你看你说哪儿去了？三样吧，确实身体不舒服，就这两天吧，他家那房子事给他闹的。他那个弟弟欺负人，你把样那个平房给占了，所以他这心情不好，这情绪不好。我问你，三样想改房本，你是不是也这么想的呀？啊？没有，爸，你别生气。那什么，三样说那改房本啊，那就随口那么一说，就没那什么。他就那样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到时候我说他，那脾气那管不了他，老娘们不管上房揭瓦啊。一会儿我说他啊，爸。向东啊，爷爷给你做饭。爸，那。一会儿我做饭啊。牛志华，你给我进来。
啊，牛志华！哎，来了，什么事儿啊？喊什么呀？啊，喊什么呀？你刚才说什么的呀？改房本是我一个人的事儿吗？行了，你别嚷嚷了，我求你了。我怎么嚷嚷了？屎盆子就往我一个人身上扣啊！你们都是好人，就我一个人是恶人，是不是？不是不是，我不是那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人呢？我是。行了，姑娘，我求求你了，你爸我爸的没事，你就别找事儿了，好不好？我找事儿，我就找事儿，怎么了？我告你，牛志华，今天开始我就不做饭了，我今儿不做，明儿不做，我后天不做，我大大后天我还不做，我都饿了，怎么还不做饭呢？饿了是吧，宝贝儿？走，妈带你到外面吃好吃的。干什么呢？管着吗？今晚谁做的饭呢？我做的。我怎么不信呢？爸做完的。行，有本事天天让爸做饭。反正我是肯定不做了，除非他把房本给改了。不是，闹什么呀？怎么这样？这是房本，那房子是爸的，不是我的，我说改就改啊！我告诉你啊。你房本不改，我就是不做饭。再有一个，爸的房，牛志文的房子是不是也是爸的呀？爸怎么不到他们家去住啊？明儿让那个爸住到牛志文那儿去。住上面就不合适，你怎么不合适啊？你明儿就跟志文说，让爸住他那儿去，要不然我天天我都不做饭。说什么呀你？你明天去不去说？你说不说？好好好好，明天我跟牛志文说，行了吧？让爸上他那住去。你说话算数啊，算不算数？算数，行了吧？行，明儿等你消息。